2025年，新加坡的外国游客人数仅仅微增了 2.4%， 但旅游业总收入却极其反常地创下了328亿新元的历史新高。当大家都在感受生活成本上升、通胀压力的当下，政府却宣布再注资 7.4 亿新元设立旅游发展基金，甚至要在滨海湾海峡景区大兴土木，建设全新的大型会展枢纽。这笔巨款到底是在盲目扩张，还是在为新加坡下一轮的经济爆发提前铺路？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本期视频。今天我们不聊旅游攻略，而是来理智拆解一下，在这 7.4 亿新元注资的背后，新加坡国家级的高质量增长战略到底是怎么运作的？更重要的是，它对我们在本地工作、做生意的普通人来说，究竟意味着什么样的财富流向和生存法则？生活在新加坡的朋友们，大家平时在周末去商场，或者早晚高峰搭乘 MRT 的时候，肯定都有一个共同的感受：人真多。作为一个土地面积只有700多平方公里、人力资源高度紧张的岛国，新加坡的承载力是有绝对物理极限的。如果我们像其他传统旅游大国一样，继续走薄利多销的人海战术，每年再多放进几百万的平价旅行团，结果会怎样？不仅全岛的交通系统会不堪重负，食阁、商场会拥挤不堪，本地居民的生活质量也会直线下降。更严重的是，这会进一步挤占本地人的生存空间，引发更多关于资源分配的社会争议。所以，当外国游客人数只微弱增长了 2.4% 时，这其实并不是市场冷清，而是政府主动筛选、刻意控制的结果。在资源见顶的现实面前，新加坡的经济引擎面临着一个生死攸关的抉择。既然不能靠量来取胜，那就只能强行把质拉上去。过去那种靠卖景点门票、卖平价纪念品赚辛苦钱的时代，已经彻底翻篇了。新加坡现在的核心战略是把最核心的土地、最优质的服务资源，精准地留给那些最愿意花钱、消费能力最强的客群。既然不靠人海战术，那这破纪录的328亿新元是怎么赚来的？答案就藏在官方公布的一个核心数据里。2025年，新加坡的 MICE， 也就是会展旅游板块，收入激增了 35%， 直接达到了23亿新元。大家千万不要小看 MICE 这个词，它是会议、奖励旅游、大型企业会议和活动展览的统称。为什么政府对 MICE 板块这么上心？我们来算一笔非常现实的经济账。一个普通的休闲观光客，住快捷酒店，吃食阁打卡，每天的花费可能在200-300新元。但一个飞来新加坡参加国际行业峰会的商务高管，他的机票和5星级酒店通常是跨国公司报销的。不仅如此，他会在滨海湾的高档餐厅进行商务宴请，会在乌节路进行高额的免税消费，甚至会顺便把家人接来度个高端周末。统计数据显示，这类商务客的单客消费额通常是普通休闲游客的2到3倍，这就是典型的高质量增长。用同样的一张酒店床位，同一个航班座位，榨取出了几倍的经济利润。顺着这个搞钱的逻辑，我们再来看政府在滨海湾海峡景区规划的全新 MICE 枢纽。很多本地人可能会觉得，现有的滨海湾、金沙和新达城已经足够繁华了，为什么还要在寸土寸金的地方大兴土木？因为全球的高端商务资源是流动的，你不去主动抢，这些顶级峰会和跨国企业年会就会被东京、迪拜或者香港抢走。新加坡政府在这里扮演的是首席规划师的角色，通过提前布局顶级的会展基础设施，等于是在全球的高净值人群和跨国资本面前铺好了一张红毯。这不是在单纯的建几栋大楼，而是在打造一个国家级的产业杠杆，用全岛最稀缺的黄金地段去锁定未来10年甚至20年全球最赚钱的商务活动。这种杠杆效应会直接向下辐射。如果你在本地经营高端餐饮、豪华专车接送，或者是做活动策划、舞台搭建、同声传译，这个趋势就是你必须牢牢盯住的财富流向。大家觉得，在新加坡本地，还有哪些不起眼的行业能直接吃掉这波高端商务客的红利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，分享你的行业观察。看懂了滨海湾的增量规划，
我们再来深度拆解一下这笔引发本地热议的7.4亿新源旅游发展基金。过去，这个基金的规模只有3亿，现在政府一口气把它翻了1倍多。这笔巨款到底花在哪了？很多人第一反应是，政府是不是又要去填海造陆，或者建什么华而不实的新景点了？但如果你仔细去翻看预算案和相关的政策文件，就会发现，这笔钱的真正大头是用在了企业能力建设和存量资产的价值重塑上。什么叫存量资产重塑？我们以拿到酒店复兴基金资助的本地酒店为例，政府的逻辑极其务实。新加坡的土地就这么多，不可能无休止的批地建新酒店。同时，人力部还在不断收紧外劳配额，酒店根本招不到足够的清洁工和服务员。既然硬件数量不能涨，人力又短缺，那就只能在现有的酒店资产上做文章。政府出钱补贴，倒逼这些老旧酒店去翻新客房，引入全自动的数字化管理系统，甚至升级绿色环保标准。为什么要强调绿色环保？因为现在全球顶级的跨国公司都有严格的 ESG， 也就是环境、社会和公司治理要求。他们的高管出差、办年会，只被允许选择符合环保减碳标准的场地。新加坡政府提前拿钱出来，让本地酒店把太阳能、厨余垃圾处理系统装好，就是在提前锁定这些跨国巨头的未来订单。以前一晚卖200新元的普通房间，经过这波数字化和绿色升级，服务体验上去了，现在一晚可以卖到400新元，而且依然供不应求。这就是非常典型的旧瓶装新酒，极大提升了每一寸土地和每一个员工的产出效率。在当前全球经济面临逆风、通胀居高不下的宏观背景下，这种策略展现出了极强的防御性。就算未来某一天全球经济衰退导致来新加坡的总人数真的下降了，但只要我们的硬件足够高端，服务体系具有不可替代性，整个产业链的利润空间依然能稳得住。所以，这7.4亿新元表面上是发给企业的补贴，实际上是政府在用真金白银做杠杆，强行拉着本地企业完成产业升级，避免大家在低端市场里内卷等死。透过旅游业这面镜子，我们可以非常清晰地看到，新加坡从流量经济向高附加值经济的转型，已经在各个行业全面铺开。这7.4亿新元的注资和滨海湾的新规划，绝不是面子工程，而是在为新加坡下一个10年的国家核心竞争力打地基。对于我们生活在这里的新加坡人来说，这是一个极其现实的生存信号。在高质量增长的时代，任何低附加值、纯拼价格的生意，或者容易被 AI 和廉价劳动力替代的技能，未来的生存挤压感会越来越强。无论你是打工还是创业，顺应国家的宏观方向，想办法向高净值人群靠拢，提升自己提供的服务价值，才是对抗本地高昂生活成本的唯一出路。看懂宏观趋势，才能做好微观决策。关于新加坡的经济转型，你有什么切身体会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，我们一起探讨。如果你觉得今天的分析对你理清思路有帮助，请务必订阅我们的频道，并打开小铃铛。感谢收看，我们下期视频不见不散。